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胡。这不前几天我们打那个白鱼的时候，就是出了几条胖头鱼嘛。完了，这边有朋友看见了之后说想要，他一下要10条。完了，我舅今天给我打电话说，这3、2天吧，攒够了10条这个胖头。等了几天哈，等了几天，我舅今天给我打电话说攒够了。完了，今天准备就打包发货，就赶紧回来监工一下。应该是在大棚里。哎呀，来了！拿着小标签。第一份北京，2这个7斤的，7斤左右的。哦，好。这行，6斤，这个6斤的。2个13斤多。2个13斤3两，行，这2个是北京的，我拿贴上。然后2个箱。好。标免对贴呀。沈阳，2个5斤左右的。还5斤左右的，这个就不算太大了。5斤8两。有朋友说，哎呀，你们是那个做秀，那个网都打一样的鱼，下多大的网眼儿就出的鱼就差不了太多啊。这个差不多。2个12斤。就是我们这边东北这边的鱼，在雪地里面把这个鱼滚一滚，这样的话保鲜的效果比较好哈，它那个鱼表面的那个水分不会流失。哎，这大胖头真带劲呢！啊，对，沈阳的不用，沈阳的那个要给它切一下。沈阳的切一下，锦州的切一下，对，那个切块肚。沈阳2份吗？对，沈阳2份是要切，2份都切啊？对，2份都切。你看这个，我嘴还在那动弹呢。然后我们的这个箱子稍微有点小，所以就得把这个鱼还没冻死尸的时候，就得给它塞到箱子里。他在那嘎巴嘴嘎了好长时间。这个大呀，这个，哎，也进去了，行。哎嘿，哦吼，好。对，那个小的不够大。不够大。哎呀，太好了！挺好，漂亮。行，然后剩下的要给它切块弄好。应客户要求，要把它杀好，切成段，然后装箱。这个2个就能装1箱了吧？切成段，是不是？这2装1箱行，对吧？我送人不能给。户外的大冰箱，除了可以冻鱼，还可以搓鱼。有事的还得再丢，像搓衣服一样。感觉一切段以后鱼就不显大了哈。对，这个瓶放在侧放两边，放下来。真的哈，整条鱼看着挺大的，切完之后真的就不显了。反过来呢？行，可以。东北冬天发鱼就比较方便，拿出来放到早上打出来，放在这个外面一冻，晚上就冻透了。这里是已经打包好的胖头鱼，放在这儿冻上，冻到下午吧，就已经冻透了，完了就可以发货啦。我舅的聚宝盆。